是黄大年的妻子，一年前的今天，大年走了。天涯相望的日子里，我开始重新阅读大年的生命。在无数个被痛撕裂的梦醒时分，我想用记忆的碎片拼接出一个我的大年，一个和我爱得如此深厚的大年，一个要相守白头的大年。但我发现，在他的另一个世界里，我们确实如此陌生。Location of the Arthur wreck. And the Arthur's not been heard from now for 16 hours. I'll try my best to find him. Even now it's a need, possible. I see that as well as sleeping, you also enjoy the Wimbledon fantasy. Because I'm not used to having him there. Haven't you seen Arthur was reading scare something?With four operators on board in danger. And we can't ignore the four lives that have likely been lost. Saving life is constant ending for you. With curfew, blood, and break of business. Arthur was never sweating scared. It was new stuff. And on my mini taxi marine, that goes deep 850 meters, carry eight crazy missiles, one of them.Even have a nuclear warhead on it. General Stark, am I wrong? Dan, are you sent by God? How do you know the location of the Arthur wreck? Don't forget that. I am Huang Da Nian. Of course not. You're the world's foremost strategic scientist, specializing underwater location.Oil and gas exploration. If you weren't the best, I wouldn't be paying you so much money. I'm just a Chinese city's gun of the earth. There's nothing to do with God. Whether sky, ground, or deep in ocean, no talking can escape my eyes. Including lies. Those miraculous Chinese.世界航空物探界的顶级团队完成了在所有人看来都不可能完成的任务。斯塔克和他那支骄傲的舰队为大年升满旗、鸣汽笛、战坡致意。他还送给了大年一个新的绰号，上帝派来的中国人。那天也正是我们全家来到英国18周年。
According to Chinese New Luck Land, this time I give you the Kudu Maxpation treatment. You still have two more time treatments to finish this year's course.分层次有计划引进一批能够突破关键技术发展高新技术产业带动新兴学科的战略科学家科技创新创业领军人才和青年人才积极采取措施吸引海外人才使世界主要发达国家和新兴发展中国家壮大本国人才队伍干嘛呢？这是吴校长代表吉他送给你的。太美了，金色的秋天。应该是叶落归根吧。我不是落叶。那你是什么呀？种子，渴望良田的种子。一起进入广西地矿队做航空物探员，一起准备参加文革后的第一次高考。可是，一次意外的航测飞机失事，夺去了刘胜文的生命。圣文今天要是活着，他一定会是一个优秀的地球物理学家。所以说，我必须要一个人干好两个人的工作，才算对得起他。是啊，知恩必报。即使你不是代表母校专程来请我，你也会响应号召，回国应聘的，对吗？是改革开放改变了我们这届大学生的命运，我们每个人都是改革开放的直接受益者。30多年了，回报的机会到了，该回去了。妈，你怎么了？心不在焉呢？啊，
没事。Because of your research, I won the Nobel Prize nomination, Dan. I admire you. I will always be your assistant, because of based on your intelligence and your knowledge. But you can't go. What will happen to the team? After years of cooperation, I hate to depart with you too. But I have to go. Dan, here we are. If you'll stay here, I'm more than willing to listen to your proposals. And that could be more money, a promotion. I'd even give you a bigger chunk of the company. What do you say? Thank you. But all I want is $3,000. Dan, we've known each other and been good friends for over 10 years. My concern is that your decision is going to hurt you in the long run. What's your concern? You know more than I know, Dan. No, I'm not downgrading your country. What I'm concerned about is that the expert in your field, the number one expert, you're not going to be the same if you take off and leave now and come back. Mr. Baxter, that's why I have to go back. So you won't change your mind? All right, well, Dan, I'm sorry, but unfortunately, we're gonna have to follow the contract on this, which means you're gonna lose a lot of money, and you're gonna, that paper won't come back, Dan. Of course.不许动！小庆，大年，嗯，我不反对你圆梦，我也有爱国梦。国内赈灾捐款，给华人留学生提供奖学金，为国内的科研机构提供业务支持，这些爱国的事情我都冲在最前头。可爱国不能以毁掉自己为前提呀！谁告诉你我毁掉我自己了？你的决定。小庆啊，你也是学地质的，你也算是个科学家吧？嗯。中国的大陆架没有探明的矿藏有多少，都分布在哪儿？中国的油气资源还有多少？除了南海，哪能弄到可燃冰？哎，大年，这就是你火急火燎要回去的理由啊？回家还需要理由吗？我知道你说的都是骨子里的话，可我不是狗仔队。我是出于多年的同窗情分才跑过来劝你的，小庆啊，你的情分我领了。大年，
我不要你领情，我只要你别头脑发热，回到一个自己已经不适应的环境里。你别把一个未来的大师给毁了。我现在就是个大师，我要不是大师啊，我就不急着回去了。妈，秋秋，这是怎么了呀？ Heaven from hell, blue skies from pain. Can you tell a green field?谢谢你的理解，可是我并不理解，你为什么非要破釜沉舟，在这儿留一个完整的家不好吗？一个人只有一个家，我不想给自己留有余地。启红，我们这是要去哪儿啊？先去酒店，学校给你们俩接风。不，启红，这个活动啊，我不参加，把张燕送回家，然后我去办公室。
哎，同志，哎，你是谁呀？啊，我是帮您干活的。啊，哦，这个东西不能放到这儿。哦，给我。哎，吴校长，您怎么来了？大年，我来介绍一下，这就是咱们吉林大学的吴群校长。吴校长好，我是黄大年。您好，黄大专家，欢迎您。今后有什么要求，尽管跟我说。我只有一个要求，您说。我只需要时间。国家深部探测技术与实验研究项目，是中国有史以来最大规模的一次深探项目。作为首席科学家，我想强调的是，我国的深探装备研究啊和研发已经远远落后于西方的发达国家。要想迎头赶上、弯道超车，我们必须要把时间看作比生命还要重要。大年回来了，就这样激情澎湃地回来了。他用自己生命的全部点燃着他深爱的这片土地。他带领团队参与了地壳一号的成功开发。大年在圆梦，他要为中国装上巡天的千里眼，他想让地球全部透明。请进。黄老师您好。你好，你是谁呀？我叫林江，是周院长派我来协助您工作的。我知道林江。这样吧，你把我的工作日程安排啊熟悉一下。好的。3号，科技委创新会议；4号，创新会议；5号、6号、7号，重点研发计划研讨；中航至技术交流；8号至13号，教育部重点实验评估会议非北京；14、15，重点实验评估；16至21，工信部国家基础设施评估会非北京；22、23号项目演说；24至27号，非上海。王老师，我觉得您的工作安排是不是有一些问题？什么问题啊？您的2/5时间都在出差开会，而且坐的都是午夜航班。飞机就是我的卧室。我明白，虽然说飞机上可以休息，但也不过是2-3个小时的时间，而且您下了飞机就马上来到办公室，还要继续工作。来不及了。如果可能的话，把我的休息时间再压缩一些。刘叔叔，啊，哦哦，你好，刘叔叔，来来，坐吧。好好，谢谢谢谢。你请上车。好。就差您了，你看大家可都坐下来了，你也得守规则是不是？坐坐坐坐坐坐。好。同学们，我们每一个人都收到了咱们班主任黄老师给大家的笔记本电脑，这是为了提高我们的学习效率。黄老师自己掏钱给我们全班24名同学买的。在这里啊，我代表咱们李四光实验班的全体同学，向我们的黄老师表达最衷心的感谢，谢谢黄老师。黄老师为大家发表新年致辞，大家掌声欢迎。同学们，新年好。黄先生，新年好。刚才班长同学让我新年致辞是吧？致辞这方面我不太擅长，让我说说心里话还是可以的，好吧？好。
在你们这么大的时候啊，我的梦想就想走出山村，考入大学，掌握先进的科技知识，改变我们地质探测技术落后于人的境地。我们这些搞地质勘探的，就是天上的雄鹰，水下的蛟龙，大地的耳目。同学们，我们每个人都怀揣着梦想走进这地质科学殿堂的，是不是？是。有梦想是好事，但是同学们，你们一定要记住，我们个人的梦想，只有和国家、民族融在一起，才能焕发出惊人的力量。所以我希望同学们呢，能够尽快的掌握知识，尽快的能成为国家的有用之才。同学们，振兴中华，爱国爱职责。同学们，我们唱一首我们最爱唱的歌。好，谁起个头？带头。是那山谷的风，预备唱。是那山谷的风，吹动了我们的红旗。是那广袤的雨，洗刷了我们的帐篷。我们用火焰般的热情，战胜了一切的冷和寒冷，背起了我们的心。燕子，你怎么来了？今天晚上是除夕夜。哦，今天是三十儿，走，回家。前几天你是不是答应给东湖大学传感器研究所800万的科研经费？是啊，生产传感器，他们是国内首屈一指的，所以我把传感器的分项交给他们做了。谁能相信这个世界上还有把800万的肉饼直接往别人头上砸的傻瓜？什么意思啊？什么意思？人家放下你的电话就报警了。为什么呀？你说为什么？人家认为你是个骗子。大娘，我告诉你啊，你可是我们吉大请来的专家，你要是这么做，很容易让别人认为你的胳膊肘是在往外拐呀。周院长，我只知道谁有本事我就用谁，在国家的利益面前，我没有敌人和朋友。今天我们会议的主要内容是在前期论证基础上确认各课题技术指标，根据大家的
各自任务分工安排，分别谈谈自己的想法吧。啊，黄老师，嗯，我先谈谈。好，金老师，你说吧。11.5期间，我们的项目是提高一个数量级，测量精度可以达到1000亿。1000亿，这么低的指标，是国际上20多年前的水平啊！别说潜艇导航、深地深海探测了，恐怕连地下的一个隧道也找不着。重力梯度仪的研发，我们基本上是白手起家。正因为是白手起家，我们的起点就应该根据国家的急需，瞄准国际的前沿水平啊。可是指标定的不合理，研究出来的东西是个样子货，只是为了结题。那我们可就是拿着纳税人的钱打水漂了。王老师，如果一定要提高测量精度，那我们只能加大 GGI 的基线长度。你们基线长度加大，势必增大重力梯度仪的重量，原来的200公斤就已经是这款新型无人机的载荷极限了。如果再增加重量，那我们整个机型和控制系统就都要重新设计。时间不允许啊。哎呀，我们惯性稳定平台也是按照1米的基线长度和原来的重量设计的，你们这一增加，等于我们前期的工作白忙活，那我们项目还怎么进行？所以我不同意。怎么样，牵一发动全身吧。大家把问题都摆到了桌面上，这很好。我们承担的是深态装备研发项目，是为国家深地资源勘探提供高精度的探测装备技术保障。指标的确立要以国家的利益为出发点和落脚点。黄大年这么做是在损害我们极大的利益呀。对呀，不能把金饭碗往别人的碗橱里拿呀。他还随意的提高量级指标，这给我们工作带来极大的困难，而且对人力财力和物力来讲也是极大的消耗。不至于吧。据我所知，黄大年是在下一盘大棋啊。我不管他下的什么棋，再这样下去恕不奉陪。秦红，大年，听说你明天又要飞南宁了。国土部召集一个项目汇报会，我有发言。像这种发言的事情，你就不能派别人去吗？我倒希望派别人去啊，可是你千万不要干那种自己又受累，别人又不理解的事情，好吗？我不是因为别人理解，我才为国家干大事的。师母，黄老师为什么对这个小玩意儿这么热爱？他没告诉你这是干什么用的吗？没有，黄老师只是说，这是一个很大的课题。我什么时候研究明白了，我什么时候才能算是一个博士？那你就按照他的吩咐，慢慢琢磨吧。师母，您这看什么呢？啊，我就看看这些画。哦，这些画，王老师说过，都是无价的名画。哎，黄老师啊，
妈，你也可有一段时间了。我发现你特别爱吃烤苞米，你一个南方人咋还愿意吃这东西？边吃边工作，只有这样才是干大事的人啊。你总说你是干大事的，还天上地下没日没夜的乱折腾，我也没看你看出啥大事来。再这么下去啊，早晚也得累趴下。听兄弟一句劝，悠着点啊。你说呢，黄老师？哎，黄老师您好。啊，早上好。大妮，早上好。啊，吴警长，早上好。我发现你也喜欢运动啊。啊，我在清华上学的时候还是二级运动员呢。我是长春地质学院77级足球队队长。哎呦，吹吧，不信咱俩比比。行啊。算了，今天不比了。啊，说正事吧。你的可行性报告我连续看了3遍，很有战略眼光，完全同意。谢谢吴校长。下次比赛你要赢了我，我再跟你握手。可是你要输了，我就得安排你离岗休养喽。吴校长，我的身体啊，棒着呢，你就放心吧。你要清楚，你做的这些项目，对国家意味着什么吗？这些项目都是大国重器，明白吗？我的原则是，活一天赚一天。我希望你的身体是棒棒的。记住，大年。你好，景红啊，是这样，我觉得大年老师的身体状况不是很乐观，你们要想尽一切办法照顾好他。景红啊，大年，我跟你说，城建稽查局的同志来送执法通知书了，让我们限期拆除无人机机库。不能拆，绝对不能拆啊。常和同志，常同志，我们黄老师让你接个电话。喂，你好，我是常和，我是无人机库负责人黄大年。是这样的，这个无人机库啊，我们已经按照规定申报了，当然了，现在暂时还没有批下来，那就必须得拆了。常和同志，您按章办事没有错，可是你知道吗？这个机库非常重要。国家的利益息息相关呢、啊，依法拆除违建，同样和国家的利益息息相关。按章办事儿，没什么好商量的。刘师傅，哎，以最快的速度回学校。黄老师，我一个不说话。来来来，对，黄老师，别着急啊，事情总会解决的。同志您好，请出示驾驶证、行驶证，您违章了。警察同志，别罚我呀，我这也是给国家干大事啊。你的导师物探界泰斗斯泰尔博士和我聊起你的时候，说你是一个物探界百年不遇的奇才。他说的没错，我就是个奇才。我承认你是个奇才，可你是一个情商为零的奇才。回国以后，你根本应付不了那些你无法忍受的效率和各种复杂的人际关系，这方面你肯定不行的。你别吓唬我啊，
我告诉你，我什么都不怕。王老师，朱院长，程建的同志最后怎么说？这个事情吧，没那么简单，慢慢来。我最讨厌这三个字，慢慢来。云江，老师，今天下午2点钟，在2楼会议室召开汇报会，都通知到了吧？都到不了。第三分项目的牵头人王迪老师下午要给孩子过生日去。第六分项目的牵头人孙教授呢，说答辩材料还没有搞好。我呢，我也来不了，我下午要去医院做个检查，也不行。荒唐啊！张英，在家吗？开门！张英，潇潇，妈，我没吵醒你吧？我和你爸刚要去睡觉，你就来电话了。什么？我爸今天怎么想起回家了？你爸说他累了，说要好好睡觉，还说呀，想回剑桥睡觉。想跟你说话。没事没事。爸，我想你了。我刚才呀还跟你妈妈说呢，我们俩准备呀到剑桥去看你。你说什么？太好了。爸，你这次回剑桥是为了出差吗？不是啊。那是为什么呀？我累了，想休息了。你撒谎。你不是说你现在是生死时速和时间赛跑呢吗？怎么可能舍得抽出大把时间回来看我呀？你说话呀。嗯。你说你回国之后要先发明一种药，能让你每天工作24小时，一分钟都不带停歇的。爸，我心疼你，怕你累坏了身体，但是我更敬佩你，因为没有任何事情能够难倒你。爸，你在听吗？爸爸在听啊。你要保重身体。大年，你知道吗？你的归国能使外国潜艇在中国的海岸线后撤100多海里啊！大年，拜托了。No, I'm not downgrading your country. What I'm concerned about is that the expert in your field.The number one expert, you're not going to be the same if you take off and leave now and come back. Mr. Baxter, that's why I have to go back.
喂。喂，秋红啊，通知一下项目组，明天下午2点半开会。你不是休假吗？我可是给你买好回剑桥的机票了。行了行了，老同学，我昨天说的是气话，啊，挂了。今天把各位请来啊，我不想谈项目。最近我的情绪确实很不稳定，我心里确实是急呀。你们知道，我最怕听到的三个字就是“慢慢来”。我黄大年有幸岳阳求学，获取他山之石是一个偶然，但是回归是必然。作为一个中国人，无论在国外取得多大的成功，如果你的国家在这一方面还很落后，甚至是刚刚起步，那都不是意味着你真正的成功。各位老师，我们都是怀揣梦想走进科学的，国家的需求我们就要玩命干。为了理想，我愿意做先行者、牺牲者，走多远是多远，倒下了就地掩埋。黄老师，特事特办，哎呀，非常感谢！不但机库缓拆，局长还要亲自帮黄老师选择一块盖新机库的地块。谁来了？小青。大年，你瘦了，瘦了好啊！你看我现在，大眼睛、双眼皮了。哎，我听启红说，你现在干的可是顺风顺水的。哎呀，启红啊，是报喜不报忧。我跟你说实话，大年，我这次来是奔着你们的招标书来的。地球物理多参数探测软件。对。你呀，这趟啊，算是白跑了。为什么呀？我们找的是世界顶级公司。我的公司你了解呀，在世界上的排名也是名列前茅的。我们要的是最好的。我就知道你。我就知道你小子不会给我卖这人情的。对不起了，理解万岁。哎，大年，我这次来还有一个重要的目的。什么呀？本来呢是想好好的劝劝你，可现在我放弃了，我不想劝了。怎么呢？觉得我不可救药了？不是。那什么呀？我现在特别羡慕你。真的？真的。你干嘛这么看我呀？行了，一会儿啊，我真的带你去撸串去。就是撸串，我话还没讲完呢。我告诉你，现在多说一句，就是废话。
郭师傅，怎么突然停电了？只是轻微的扭伤，一切正常。新院长，新院长，他就算是一点毛病没有，你也要收他住院。为什么呀？你一定要记住啊，他是踝关节内缘处骨折，韧带撕裂。待会儿你到病房以后，就尽情的表达惊讶、心疼，然后你还……哦，对了，你是医生，你呢，就多从医学的角度给他讲一讲，再做拼命三郎的后果。来，快上车吧。不行，我不能骗他，我要跟他说实话。黄老师，嗯，您在想什么呢？我在想啊，这就是一个轻微的外伤，这种感觉绝不是骨折。是骨折？骨折的初期症状会有轻微的麻木状态，刚才新院长不是已经说过了吗？还有老话讲，伤筋动骨要100天，您呢，就踏踏实实的在医院休息吧。林江，过几天就要无人机送载和实验了，你说我能在这歇着吗？你们关心大年，看他拼命工作，心疼他，对吗？我们同窗好友40多年了，他累成这样，谁看了都会心疼的。我爸爸也是搞地质的，他当年也像大年一样拼命的工作，他身边的好朋友也跟你们似的，经常让我妈妈劝他。我妈说，一个认准了目标的男人是不会轻易放慢脚步的。林江，林江，黄老师，你最近怎么了？好像有什么事儿吧？没有，我没事儿。你要有什么事儿啊，就跟黄老师说。没事，我真的没事，黄老师。住院吧。哎，大年，你可以出院了。光速56，体温90，高度1500，光速60，体温88，高度1600。爬升，您将明白。全体，开启测距仪，打开测传感器。先稳住。稳住，稳住。关掉传感器。什么情况？爬升，爬升，稳住，稳住。黄老师，找到了。
放我。老师，你怎么吃药呢？你没事吧？你家啊，千万别告诉别人我这个样子。啊，好。黄老师，我的错。林江，你知道我们现在在做什么吗？重力梯度仪，它是一项国际上高尖端的技术，就好像给航空器上装上了一个望远镜，不仅可以透视水下几百米深处的矿藏，更可以直接透过地表几千米深处发现目标，具有不可估量的经济价值和战略价值。老师，我想退学。为什么？母亲出脑溢血，需要有人照顾。对不起，老师。林江，不哭。大年，燕儿啊，你在家吗？我刚进家门。好，抽空跟我去山里看个病人。对这次无人机坠毁事件都很难过，可是我们现在要做的不是难过伤心，要找到原因。大年是个较真的人，事故发生后，他带领团队对实验的每一个细节、设备的每一个零件、相关资料的每一个数据都进行了反复核查。老师，主要是我的责任。科学就是求真的过程，容不得丝毫个人情感。即便是善意的担当，也会影响科学的严谨性和严肃性。大年终于查明了事故真相，不是操作问题，而是设备之祸。林江如释重负。为了让林江再无后顾之忧，大年把我留在了那个小山村照顾他的母亲。他是要让和林江一样的贫困学生懂得，坚守初心，永不放弃，才能生如夏花，一路盛开。请进，周院长。大年，你抓紧时间把这个材料填一下。什么呀？我没时间。别人评职称评院士，你都可以帮人家填报材料、写推荐信，那轮到你自己了，怎么就没时间了呢？哎呀，我真的没时间。大年，你没事吧？我没事啊。那你怎么出这么多汗呢？哎呀，我真的没事儿。哦，对了，齐红啊，昨天晚上我连夜为王迪老师这次评郑教授职称写了推荐材料。那个，王老师。是的，我知道，王老师在工作上性子急，得罪了一些人。可是我们评定职称凭的是能力，不是人缘啊。我们不管他下的是什么棋，再这样下去，恕不奉陪了。好，我尽力吧。谢谢啊。
哎，等等，这是张燕的画吧？对呀。比我在剑桥看到的那几幅进步多了。张燕可以的，中医师兼画家。哎，你还帮他拍卖了许多幅画。你什么话都信呢？姐夫，不是那个张燕亲口对我说的，说你把他的画全都卖掉了。刚到剑桥的时候，他没事做，很寂寞，我就让他学画。为了鼓励他，我就说他的画都拍卖了，编了一个谎言。美丽的谎言。我们要避免国家和油田企业遭受损失，必须将地壳深部 CTE 项目的研发进度缩短三分之一的时间，所以大家就不要休息了。我们要兵分两路，一路负责海洋探测实验，一路抓紧陆地深探设备研发。金主任，我向您汇报一个喜讯。什么喜讯呢？干嘛你高兴的？咱们移动平台探测设备的试验已经成功了。真的，这一项目的数据获取能力和精度与国际的研发速度至少缩短了10年，而且在算法上我们达到了国际的领先水平。这太好了，这个那我们可得谢谢黄老师啊。嗯，得谢谢黄老师。女士们、先生们，请注意，我们的飞机上有一名旅客需要调整。后面是一我是今天大约华大爷。笔记本里的东西非常重要，非常重要，求你帮我交给国家。016航班，请求返航。秦院长，情况怎么样啊？很难说，最后诊断的结果要1周后出来。估计没什么大问题吧？那要看
最后的结果了，请原谅。当年，我听方总工讲，我们现在的探测技术和手段非常落后啊。对，顶多能探测到10%的地下矿藏和8%的海底资源。至于太空资源，好像连0.1%都达不到。我们要是能把我们的探测飞机装上两只可以透视的眼睛，该有多好呀！没错，只要在天空飞上那么一圈，就能把全世界的天上、地下、水底，全都看得清清楚楚。盛文，咱哥俩这辈子即使是玩命，也要把这东西搞出来。大年，大年。嗯，黄老师啊，别扛着了，回家闷几天大觉吧，啊，要不真造完了。景墨，嗯，我们现在是去哪儿啊？回家。回家？对呀。不行，得到机场，我要到北京去汇报，他们都在等我呢。那就让他们等着吧。刘师傅，车掉头去机场。大年，你必须得回家休息了。没有必须。刘师傅，你要是不掉头，我现在就跳车。干嘛干嘛？秦哥呀，你不要命了？你就不为你自己想，你为你老婆孩子想想行吗？再这么下去，真造完了。启红，大年。刘师傅，掉头。周院长，听我的吧。真是干大事的人呐。大年要去北京，他要告诉他深爱着的祖国和人民，他和他的团队一直在路上。回国7年，他们完成了国家9个重大项目，49个攻关课题，填补了国家重大战略装备的空白，完成了西方发达国家用20多年走过的路，为祖国澎湃，大年无憾啊！校领导来过了，医院正在组织全力的救治，你们放心吧。周院长，金主任，周院长，大年老师他不会有什么问题吧？不会有问题的，一定不会有问题的，没问题就好，没问题就好。完了。
我告诉你，悠着点儿，悠着点儿。乌鸦嘴。等着你出院，大年。啊，要是疼的话，你就喊吧，喊出来会好受些。我不能喊，我不能像萧军那么糙，我得保持一点绅士风度。像萧青了，你别告诉他吧。你也没告诉女儿吧？你不是嘱咐我不许告诉她吗？不能让她知道，知道潇潇会笑话我的。燕子，你去吧，给我再画一幅大海。等我病好了，我还给你拍卖掉。你能拍卖多少，我就画多少。一言为定。一言为定。放心，我不会给你丢脸的。我给剑桥写的推荐信已经发出去了，过两天就会有回复的。我不去，我妈说了，让我跟您一样留在祖国。第一岛链，冲出第一岛链，走向远海，走向人类未知的区域，探寻地球的奥秘，是您毕生的追求和梦想。我会沿着您的理想一直前行。是觉得我们是不是跟大年老师说两句话？对，必须得说。来，你先来。大年老师，我是老金，给您报个喜讯。我们研发的地壳一号万里钻机，钻探深度已经达到
7018米了，这一成绩，目前排世界第三，亚洲第一。我们等着，跟您再创新成绩。我们等着您。安田老师，金主任，还有团队的所有成员，都等着接您出院。你答应过我们，项目不彻底做完，您是不会离开我们的。医生说我过两天就出院了，等着我。大年你好，我是龚一石。龚教授你好。大年，今天是1月8号，也是咱们千人计划联谊会理事会改选的日子。龚教授，我的身体出了一点小问题，我就不能参加今天的理事会了，请你替我向大家问好。大家也委托我向您问好，祝您早日康复。谢谢大家。现在投票已经结束，我向您通报唱票的实况。黄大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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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黄大年。我的呀。